感恩导师，感恩迎宾长好，各位超马家人大家好。那么呢我是第三次听导师的音乐会还有那个课程，那其实这一次呢就是感触良多，然后也特别有感觉呀。那这一次老师的音乐会哦，在8月6号呢我买了好几张票，那当时呢我的音乐会是我自己的手机开着一架，那我的大厅呢开着那一个店又开一个音乐会，那书房孩子在上课的哦又开着一个 iPad 呢让他哦一起共振，因为这个音乐会哦是蛮厉害的。那这一次呢让自己最感动的有两首歌，就和自己听起来哦会自自然然的跟着那个音乐哦在那边一起唱啊。那因为孩子听到我在那里唱哦，然后他也出来看妈妈到底在唱什么，怎么突然间一直在唱歌，那就感染了全家人哦，一起在跟着看着那个歌词一起唱起来，所以哦那个感觉其实是很开心然后很幸福的，这种感觉平时是没有的啦，但就在这个音乐会听了过后、哦、大家都会很自然的就是听歌起舞啊，自己在那边唱歌。那我孩子哦，他哦目不转睛的对住那一架 iPad， 他就跟我说妈咪这个到底是什么歌来的，因为他今年才9岁嘛，他说为什么这个歌跟平常的流行歌不一样的，这个听起来、哦、不会觉得很闷啊，听多几次就感觉好像很不想听，但这个感觉很好听哦，然后里面的姐姐唱歌也很好听耶，她说奇怪这到底是什么歌，我说哦，这样你就继续的听下去你就会知道那是什么歌，可能等一下你睡觉之前也会想听这个歌、哦、那她就继续的听，她就是目不转睛很专心耶，平时上课都没有那么的专心，但听这个音乐课她就是演已经不会转动，一直在哪里静静的听咯。那这个音乐会和我们听完以后，其实哦整个晚上哦都是很开心的。那么呢孩子也特别哦很快入睡哦，因为为什么他说哎呦这个音乐听了很好听，明天老师还有课程对吗，那我们今晚早一点睡，明天早一点起来开老师的课程好吗，就孩子自动这样子跟我说好像要一起上课那样啊，所以其实真的很开心的。那么听完这个音乐会过后，第二天上课更开心，这孩子第一次、哦、学会收拾整齐书房，这个是很想要的事情，那真的是很感恩哦，老师、哦、给我这个第三次的这个课程就可以给我有这么样一个好的收获、啊、也因为这个音乐会呢我接引到三位姐妹、啊、就是进来结缘啊，进来听这个音乐，之前他们都是拒绝我的，他们第一次进来听，那他说哇那个音乐真的很好听，唱歌的人也很漂亮，他讲这个音乐很舒服，就感觉是很疗愈的，他说不像平常听的那个音乐那样啊，那他是一边做家务一边听的，那他听到9:30的时候，他很想像我这样就是用心的坐下来再听再看音乐再跟着唱的时候，他说哎呀来不及了唱完了，他说早知道如此我就早一点静静的坐在那个镜头前面、哦、听音乐啦，他讲因为真的很疗愈，那他有在告诉我下次有这样子的音乐会你再记得你要揪我，然后如果还有这样子的音乐你也可以发给我，因为我觉得有时候心烦气躁的时候可能听一听感觉会有不同的灵感也会很舒服啊，那所以这个音乐会、哦、带来给我就是我感觉真的幸福满满的，那我就把我的分享、哦、分享到这里为止，谢谢。